没想到实测下来将近降了20dB耶，差别真的差好多哦。平常我都是听室友的开关门声来确定说他有没有在厕所，就没想到贴完之后，我现在完完全全听不到了。不知道这是一种困扰呢，还是一种甜蜜的负担呢？都几点了？你还在睡？最近一直在忍受隔壁每天晚上乒乒乓乓的声音，没有一天是睡好的。是不是啊？正在经历墙壁隔音太差的问题呢？像我自己搬进来之后啊，其实老实讲有点尴尬，因为我本来之前的影片就想要跟大家分享说我的房间的隔音有多差，但是真的是因为太差了，我很担心我在里面讲隔壁的邻居会听到。之所以会说这个房间隔音很差呢，是因为在我搬进来的前一天啊，就没想到当天一来真的是不夸张，我一进到房门过个10分钟左右吧，我就马上听到隔壁非常激烈的声音。不是现在大学生是白天都不用上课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我就真的很困扰。这边我就发现一个针对居家隔音可以无痛施工就能降噪的产品哦，那就是 Nighties 科技家居立体纤维吸隔音板。我先说一个结论好了，我非常推荐大家在隔音上面有困扰的人啊，一定要装这个东西，真的太好用了。现在在这个房间里面啊，会吵的人只有我自己而已。首先要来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这个房间。在签约之前呢，其实我有悄悄看，发现说它全部都是实心的，只不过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实心墙面呢，隔音还是非常的差，还是会有一些隔壁邻居的房间发出来的声响。更夸张一点就是他在房间讲话的话，我的房间呢是可以听得到他讲话的声音的。经历过1个月的困扰啊，我终于找到了这个非常适合我的东西。于是啊，今天就要来开箱啊 ，DIY 这个 Nighties 的吸隔音板。安装也非常的简单哦，我们只要准备一把美工刀、美纹胶带以及钛棒胶就可以咯。Nighties 啊，它其实有贩售像这样子的施工组合。如果啊你跟我一样是租屋主，将来有些要拆卸的考量啊，那么你就一定要使用美纹胶带以及钛棒胶去做粘贴哦。这样子进行粘贴啊，就可以避免产生太多的残胶，对于未来拆除啊也有很大的帮助哦。在安装的过程啊，我们可以选择一般的铺法以及公制的铺法。为了节省材料啊，我这边是使用一般的铺法了，所以呢，我会建议一般的租主可以使用这种一般的铺法就可以咯。首先在我们的墙面上啊，我们要先贴上这个美纹胶带。一片的吸隔音板啊是4条的美纹胶带哦。我自己实际施作的时候啊，就有一个小 tips， 就是如果你使用这个套组里面的美纹胶带啊，我们可以使用1个指节的宽度去测量这个胶带的间隙。我们在施作的时候啊也会比较方便，就不需要一直在那边对齐。我们就先把我们整面墙面呢都贴完美纹胶带吧。接着啊，就是最重要的一个步骤了，就是挤上钛棒胶。那这个钛棒胶呢，在挤的过程中呢，其实需要的量不用太多，小小的一条就可以了。这是我的亲身经历。在使用这个钛棒胶的时候啊，建议一次挤出来啊，最多就是贴5片的量，那不要挤太多，以免钛棒胶太快干掉。我们在贴的时候呢，也最好是从下面往上贴，由下往上贴的方式呢，也会比较顺手。那安装起来呢，也会比较方便哦。那在施作的过程中呢，我觉得难免都会有一些需要裁切的地方。在 Nighties 的吸隔音板后面啊，只需要用美工刀来回的在同一个刀痕上面画，它就会开了。切完的面啊也非常的整齐，我真心觉得推荐大家。刚刚我们把所有的墙面都贴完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挑战来贴门啦。贴门呢，感觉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们的门呢，我上面有挂这个。我目前的想法呢，是希望说我们在贴的过程中可以避开这些东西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呢，要挑战很精准的孔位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来贴我们的保护胶带啦。好的，我们已经贴完了这个盒子胶带了。我这次的想法呢，是希望可以延伸我们墙面的这些花纹，所以我要让门上面的这些呢都对花。我们门的底下呢有一个隔音条，我们要稍微闪避它。这次呢就会从上面呢贴到下面去。
Nighties 的吸隔音板啊，在正面的材质啊是100%的聚酯纤维，它就可以吸收一些在环境里面的杂音啊跟回音，对于日常使用或是创作者来说，真的非常的重要。再来就是我觉得它跟一般的吸隔音板最大的差别，就是在它这个后面的这个材质是属于高密度的隔音材质，可以隔绝所有的环境噪音，也可以避免声音传出去。同时啊，它也可以隔绝绝大部分外面的声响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实际实测一下我自己的重低音喇叭，再搭配上布满我们 Nighties 吸音板的这个盒子哈，我们要模拟看看贴满这个吸隔音板之后呢，它的隔音效果究竟有多好。没想到实测下来，将近降了20 dB 耶！如果使用这种淡型的吸音棉啊，根本没有什么效果，差别真的差好多哦。我真的非常喜欢这个贴完之后的这个效果，看起来真的非常的舒适，我真的好喜欢这个空间哦。改善了一个隔音的问题之后啊，真的是完全改善了我整个环境哎，我的睡眠品质啊也因此而变好了。我选的这个吸隔音板的颜色啊是大理石白，这个颜色呢它属于偏灰的颜色，既没有纯白这么无聊，它也有带一点纹路，看起来呢真的很像清水膜的感觉。其实我在我之前的房间里面呢，使用这种波浪形或者人家说蛋形的这种隔音棉。那这种隔音棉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其实没有什么隔音效果，它最大的功能呢其实是吸音而已，完全没有隔绝外面环境的声响。因为密度不是很够的关系啊，使用久了之后呢就会开始慢慢的剥落。再加上它凹凸不平的表面啊，说真的很难清理。那 Nighties 这个吸隔音板，我觉得最好的一点就是厚度啊，它只有1公分厚的厚度而已，而且它表面非常平整，所以我们在整理的时候啊，也会非常的轻松。只需要用这种常见的滚轮啊，轻轻的撸一下就可以了，既不会卡灰尘，也不会卡脏污，真的非常的方便。而且最方便的一点就是啊，比一些需要安装那种传统的隔板啊，或是要做一些隔音装置来说啊，它真的可以省去一些传统隔音工程的繁琐的工序啦，就可以省下一些打扫脏污的时间，以及找专人施工的钱。Nighties 啊，它是属于电商的模式，将所有居家改造的价格啊都可以透明化，消费者自己啊就不需要跑门市，还要亲自运送什么的。如果真的时间不够多啊，也可以透过他们的线上客服安排师傅进行施工，轻轻松松就能坐等完工啦。除了吸隔音板之外啊，Nighties也有一个让我非常爱不释手的东西哦，就是这个 Nighties 的纽西兰羊毛编织地毯。这地毯啊，就是我刚看到它出的时候呢，我就非常的喜欢，因为它这个整体的毯毛啊，都是使用纽西兰的羊背毛所制成的哦。毯毛啊是属于非常有弹性的，长期在坐卧啊或是踩踏啊，都不易造成变形。像我自己啊，就是一个没有地毯不行的人。之前啊，都是使用一些塑胶地毯，所以可以非常明显感受得到塑胶地毯跟这个地毯的差别在哪里。这地毯呢，真的摸起来非常柔软，然后非常舒服，而且它是真的有一定厚度的地毯，坐在上面呢也会觉得很舒适。底部啊也是使用高透气的棉麻编织，1年4季都可以使用哦。在清洁上啊也非常的简单，平常如果有些小屑屑不小心掉到里面啊，我们只要使用吸尘器稍微吸过就可以了哦。那么 Nighties 的这款地毯啊，它是属于羊毛地毯，它的价位啊是落在3800到5800之间。市面上很多贩售的地毯啊，就算是使用人造纤维的材质啊，也很有可能都是这个价位的啦。所以以羊毛来说啊，我觉得它真的非常划算。而且像这种品质好的羊毛地毯啊，这么大一片啊，动辄都是要上万块的。有些可能进口的地毯啊，甚至还要到3、4万。而 Nighties 啊这款啊，用不到市面上1半的价格，就可以让你买到这个舒适、品质又好又美观的羊毛地毯哦。Nighties 啊，在近期也推出了你改造我付费的活动。像我这间房间的墙面面积啊，约是3.5平，总共需要17箱左右的吸隔音板。如果使用原价购买的话，一箱啊是1830元，总共啊就要将近3万多块的价格。现在啊，我们只要参加这个活动啊，每箱啊都可以补助680元哦，等于说它一箱啊只要1150块而已，这样全部折扣下来啊，不到2万块就可以解决，差快1半的价格，真的超级划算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不愿将就这种老房子无框的这种租屋族啊，刚买房或是有一些装修改造的需求的人，想省下一些请设计师的预算的话 ，Nighties 啊它就有提供了一站式全部可以购足商品的体验哦，像是木纹地板啊、沙发、乳胶漆等等的改造啊会需要用到的所有家居商品 ，Nighties 的官网啊通通都有贩售哦，而且还有提供线上专人的客服服务，就可以帮你解决所有大大小小在改造上面会遇到的困难啦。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分享，也别忘了
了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任何的影片通知哦。言我计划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老实说，改善这个租屋环境啊，对我来说是一个蛮有趣的事情。我自己真的很喜欢把自己的房间营造成一个舒适的环境，也希望自己呢可以不将就在这个租屋的空间里面，然后可以好好的享受生活。尽管自己呢是租在一个别人的房子里面，但生活还是自己的，也可以让自己每天都能享受愉快的心情哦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